在大学弱势助学公益大使王洪恩是献唱梦想的颜色，期盼社会大众踊跃捐款，让弱势学生安心求学。今天这个公益活动对我来讲，非常有意义啦。对，看到这么多学弟妹需要帮忙，我觉得作为学长，我觉得是义不容辞啦。那在我们梁校长的号召之下，我觉得很棒。我也觉得现在的学生，说真的。我觉得是蛮幸福的，因为我觉得现在环境的挑战更严峻，但是我觉得不管是学校这边，还有我们的教育部，或者是我们所有私人的一些企业也好，或者是很多的校友，我觉得大家都愿意伸出援手，我觉得是很棒的一件事情。教育可以翻转孩子的未来。是上午大学宣布启动千立方募款行动，邀请杰出校友金曲奖歌手王洪恩担任公益大使。除了拍摄代言影片力挺外，也提供30张签名专辑，赠送给前30位捐款超过5000元的热心民众。大学呢，目前学生呢有这个1万多人，那其中呢，我们的那个弱势学生呢，大概占了15%，那要比这个教育部统计的全国的这个弱势学生的10%呢，要高很多啊。那所以呢，怎么样来帮助这些弱势的学生呢，变成是学校非常重要的一个责任啊。那借着这个弱势的这个学生的这个募款呢，来帮助这些学生呢，来翻转这个他的贫穷，翻转人生，翻转他的未来。弱势的同学，让他能够在无忧无虑的环境之下，能够顺利的完成学业，不用为了这个生活费或是学费来打工。那今年度更扩大来举行，也找了我们的校友来代言。那今天也有更多的这些社会贤达人士来共襄盛举来参与。募款也获得热情的响应，前校总会理事长杨耀冲及夫人庄碧珍捐出10万元，前校总会理事长蔡启仲与夫人郑翠远捐出10万元，鹿港东区扶轮社由陈坤一社长代表扶轮社捐出10万元，大学校长梁卓忠亲自颁发